大家好，我是小豪啊，今天给大家带来一个新的项目。这个项目呢，就是使用这个 AI 工具啊，把视频转换成动漫这样的一个项目。先来看一下这个项目的一个展示效果。这个是视频的一个原始效果。那使用这个软件之后呢，可以转换成动漫这样的一个效果。以及这种短视频的形式也可以转换成这个动漫。月野，虽然我们两个有婚约，但是我爱的是芝芝，我警告你，别碰我的。不是蓝狐少，是你的小娇妻和月东西好吗？那转换后这样的一个效果。月野，虽然我们两个有婚约，但是我爱的是芝芝，我警告你，别碰我的。不是蓝狐少，是你的小娇妻和月东西好吗？那看起来效果还是不错的啊。那它这个是什么样进行生成呢？其实就是使用这个 AI 工具啊，动漫 AI。这个 AI 工具呢，就是说它可以进行一个视频转动漫的这样的一个效果啊，就是可以进行一个视频转动漫，可以在这个上面去生成。大家也可以看到啊，这个视频网站上有很多的这个动漫这样的一个视频啊，其实都是使用的就是这个工具来去生成的啊。那么我们可以把这个视频里面的这个视频呢生成动漫的形式，然后把这个动漫的这个视频呢再上传到各大这个自媒体的平台，比如这个 YouTube 或者说是这个国内的抖音或者是国外的 TK， 那都是 OK 的，可以去赚取一个播放量啊。好了，今天这个工具呢就介绍到这里。这个工具使用的话，就是也是非常这个简单的啊。这边有这个快速使用，然后去怎么样去使用，上面都有对应的一个教程。